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暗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黄平仁。最近除了奥运之外，你敢有开始关注到你手中的股票，或者是准备要入场唔敢入去？全球的股票是跳水大落价，咱的经济部长讲要注意日子可能较歹过哦。偏偏股票咱啊碰撞起起搁落落。有赢歹有切，咱今仔日来讨论，咱台湾有通好上用来下过。来，首先紹介現場的來賓，頭一位亞太商港總會執行長邱達成，主持人好，大家好。第二位中華研究院經濟研究院助研究員王國成，主持人好，大家好。第三位，咱的證券分析師高維樹，主持人好，大家好。第四位，咱台灣智庫資深委員張國成，主持人好，大家好。那麼繼續，咱就來關心股市大起大落。昨仔美國的股市嘛反彈，嘛帶動了台股。今仔日一開盤嘛起了137點，尾盤呢收跌21295點，那麼起了794點。是台股歷史以來收盤起上最，創下紀錄，起了超過3%。因為頂禮拜五呢，股市大跌了2000點，違約高掛的這個金額呢有2億3千萬，恐驚最近的情形呢會真濟哦。美國四大指數初六收盤全面起，台股盤勢也受到刺激，開盤起137點，上懸一聲起766點，來到21267點，徛起哩半年線。分析師認為講，這一波的殺盤的中心是來自美股甲日股，佇國際市場情緒漸漸慢落來之下，拄到低點尾盤入場，指數暫時轉來到5日線附近。過去這幾天，我們可以看到急速殺盤之後呢，市場過度恐慌，融資連續2天就大減了接近500億，這是造成這一波指數強勁反彈的一個重要關鍵。最近台股起起落落，逐工攏親像咧測試投資人的心臟。證監會初六宣布講，開放券商辦理認購借貸，相信佇第4季會當上路。這項業務過去敢若銀行會當做，按算會為台股擱添資金的活水。那這次開放證券商辦理認股借貸的業務呢，將有助於擴大證券商業務的經營範圍，也可以滿足上市櫃公司員工及原股東認購公司現金發行新股的資金需求。台股頂禮拜五大落1004點。根據證交所初六的統計，計共有13號無繳錢、買進賣出，累積的違約交掛總金額大約是2.3億。材料 KY 各股攏分別發生大條錢違約交掛。受到國際影響啦，那沒什麼啦，長期持有就好了。不過唔拿頂禮拜五爾，台股歐息8日大跌1807點，按照 T+2 交掛制度，初期無排除期限內。口座錢無夠，違約交掛情形會閣較濟。記者綜合報道。咱看到這個新聞段吼，如果你若唔是股市咧博股市的人，你要來看啥物？咱這1點鐘要講啥物，互你知？你都要了解咱台灣整個景氣的循環是毋是來到這個點咯？那麼萬物還是萬事，所有的行業攏會因為股市來敗落，還是興起？所以會當好好啊做生意，甲你嘛有關。首先，我來請教到邱老師吼，老師這一擺下盤吼，咱通常一定愛問講啊是安尼下盤嘛吼。但是咱報紙、新聞紙攏看了真濟啦。你家己個人認為，這個上主要原因是啥物？啊會閣再來嗎？我感覺上主要的原因是美國啦，吼，我無啥贊成講是日本的原因吼。為什麼？因為美國是全世界上大的需求的市場，吼，所以只要美國的需求若強吼，伊若拍假仗，伊拍假仗，大家攏會少啊，拍假仗攏會感冒啦，吼。但是美國的需求強，就是所有的這個供應鏈吼，會運轉會正常，吼。咱來知影講，這亞洲啊，日本、南韓、台灣、東南亞，吼，甚至甲這個南亞，所有的貿易大部分攏是中間材的貿易哦，吼，
拢唔是消费财哦。好，所以讲只要美国这个对消费财的需求继续这个贸易就会当正常，那有基本面的支撑，安尼股市就像他拄啊，迄个一个股民讲啊，足好呀，你啃久就好啊，对无？短期的波动，迄是你烦恼啥？是唔免怨叹安尼这意思啊？应该是哈，但是咧，咱也知影讲，即马美国的这个联邦基金利率，就是美国联准会设定的这个利率的水准，5.25到5.5%，进前呢，这个利率呢，在5.25%是2006年。足早以前安尼。对，足早以前但是2006年，迄阵利率遮悬，过来发生啥代志，大家应该拢会记得。次级房贷金融风暴，过来就是金融海啸，但是伊这边呢，这个利率水准平，迄个2006年更较悬的，这个水准呢已经1年啊。停的也已经1年啊。停的也已经1年啊，所以这个是早晚的代志。因为你利率遮尔悬，投资者伊唔敢投资啊，因为成本悬。那美国的消费者伊唔敢消费啊，因为这个利率遮悬，伊唔敢去借钱来消费，等于说后边要还的这个钱会愈济。所以其实伊这个利率遮悬，我已经看1年啊，早晚的代志，早晚我只看一下。啊，个另外呢，屁吹苦老师哦。其实进前足早，我就看足侪奇怪的现象，包括咱台湾的这个货币攻击，是一直伫死亡交叉，但是这个股票呢，直直升起来，那美国的这个高利率之外呢，咱莫袂记，前一阵迄个国发会发布的这个景气灯号红灯诶，6月就红灯啊呢，而且这个股价指数红灯，唔是最近尔，所以讲其实若有注意这个发展的人，可能早了这个把它做一些处理，入袋为安啦，是，所以老师，但是。虽然老师会甲你讲老师其实拜一了大波的时候，佫入市啊。我是，佫入市啊。我是讲，安尼看这个史上最大的跌点嘛，我买一电话器看卖。所以小等下你来问讲，即摆佫有啥物应对的头仔佫问到，佫无问到张老师，小等来报一下首先第二我们来请教的王老师他带柯老师就讲，真侪指数看起来，这个房地的这个风波。佫会来，除了这以外，全球性的物件，有啥物物件会过来一波一波会影响到咱台湾？我觉得大概就是顺着老师刚才说的话了，美国的问题最大。为什么？其实我们经济学家早在今年年初就说要降息了，他一直拖到现在都还没有降。那整个美国的失业率现在不是有一个叫萨摩定律吗？就是失业率4.3%，高于过去12个月的最低值0.5% 以上。在这种情况下，通常都会经济衰退，重大的衰退。所以呢，现在即使9月份松口说 Fed 松口说会降息，我觉得已经来不及了，因为我们经济学上面通常说。你的货币政策要有效果，大概6个月，所以它现在的失业率已经这么高了，那你看要往下走是不太可能。伊唔愿紧降的理由原因是啥物呢？美国的说法，而且我觉得主持人提到一个很重要的观点，我觉得美国不愿意降息的原因是因为通膨太高。可是我们对于这点，其实我个人是很反对的，因为。通膨在经济学上面或实务上面有2个原因，至少2个，一个成本推动，一个是货币需求推动。就是比如说钱太多了，大家去买东西，大概一笔黑心买被背嘛，那就把价钱推高了。可是这回的应该是成本推动，比如说疫情的时候的战争啊，上面战争啊，那更重要是因为美洲贸易战，它要不要中国工厂。那你的成本就要提高啊，那你又希望物价能够一直压低，所以Fed一直在升息，那白宫一直在打中国，所以这又呼应到我们赖总统讲的，你要对抗这种成本推动的，应该是全民加薪，而不是升息。哇，伊这本来嘴咧咸，身体真老实安尼哦。刷来美国人
哇，这像做总统像的，看讲较白的，像较麻烦哦。对呀。我今晚被按你处理哦。所以确定明年的美国经济应该是衰退的啦。那所以明年台湾经济也应该会慢慢的往下走。所以因若拍下像咱的小可感冒伤风去。但是在这个时阵，咱就要请教着咱的高分析师哈。你认为咱的台股，因为吼，咱的剔除这个假金何先生啊，你讲哦，咱台股哦，咱跋幅，咱的跋落去的这个程度哦，咱想加个真浅，咱上用哦，咱台股就好，哦，有信心哦，注一针，哦，安全。你个人认为呢？我个人认为，这届国际股市落的问题，除了因为老师讲的，就是美国的问题，之外，我讲日本的问题嘛，真重要。那台北股市有法度止跌回稳，我感觉是要看两个所在吼，一个就是安怎讲，当一个就是融资余额，咱融资余额3400多亿是历史的新高。那这3天减到快500亿。老师，你小停一下吼，用资村的这个用资溢压，这是什么意思？有的人无博股票，可能好，好啊，各位解释一下。你讲上去。来，100块的股票，咱会使用就60块。就60块。吼，咱出40块就会使买60块的股，买100块的股票。啊，但是有维持率130%。伊若借钱，股票若借钱买股票，那股票若价值往下掉的时阵，伊就爱低于130，惯性就要请你补钱。你来补钱，你来维持130%啦。嘿，若无爱补钱，啊，惯性伊要保护家己嘛，伊家己股票卖出去，迄种大家说的等头啦，等头等手，哦，迄就是维持率的问题，迄就是。借钱买股票就是融资的这个艺术。是。啊，但是我今麦看到是讲，今日反弹700几点，报复性反弹。整个上涨的涨停板家数150家，跌停板的家数不到50家，基本上是全面报复性的大起。但是投资票一定要注意一个问题，你若买股票，一定要买融资使用率偏低的股票。啊，无嘛做危险的。另外一个来这里。对。老师，你讲的是讲，你若要看要上，你来上讲吼，这支股票红少钱的买来上少的，对，较妥当，较会对。特别注意一点吼，是这部我特别在这个节目跟大家报告的。咱家有通好听哦，吼，你还讲。因为即马分析师啊，是专家，拢看融资，吼，清洗借钱买股票的这些散户啊，清洗余额之后，它会往上涨。但是，上个月顶个月，冠雄较早吼，较早安怎讲？摕股票抵啊借钱的人，叫做股票质押啊，迄啥物人来做的？有时法人啊，公司啊，对，就是这种大股东嘛，因为知影伊公司稳定嘛，系啊，伊袂啦，因为你摕股票抵押借钱嘛是维持率130%哦，你若低于130%嘛是爱补钱哦，你若无补钱嘛是等头，是等头嘛，等头等手，看你要等啥物吼，啊，所以顶个月冠凶，真侪人用股票抵押借钱，但是这些啥物人？做这个代志，散户啊，哇，买命咯！所以今摆我感觉是，这出大个有得演哦。对，就今日去700几点，这观众朋友要特别注意，那融资使用率高的股票，不要去摊平，减少损失，赶快换成现金，会比较安全的哦。因为今摆我感觉还有空间再往下跌。最近你也是爱较秘秋一下，较秘秋，然后慢看今日，我足欢喜的，哇，当你大起。但是长远来看咧，头早咱新闻大来讲这长期持有就好啊。头早邱老师也讲，咱就坑的，咱目睭开外口发生什么代志拢莫参与。对啦，咱用基本面哦，经济数据来看啦，主技术嘛讲嘛吼，讲台湾这个经济成长率。经济的年度预估大概有3.9%，
哦，确实是今年会比去年好，以基本面来讲是袂歹啦。但是咧分析咧股票都是输赢的，啊，所以就要看什么位置是比较适合、比较安全较安全的所在。我感觉18000点，你看18000点时阵，你再去考虑去买。18000点再接过来讨论。对。哎，张老师。我小可倒补充解说一下啦，就是即马台湾的股票吼，我认为受到美国的影响足大。头拄啊，几下位老师拢讲较清楚，因为美国即马有两个，第一是年底到底总统啥物人选着，啥物人选着总统会影响伊的经济甲即个股票的政策。第二会影响中国甲美国的关系。第三咧会影响美国对即个亚洲啊，即个阿拉比亚迄所有的所在的这种政策，拢会影响。所以咧，美国总统多一个选调，哦，这个对股票影响足大。而且咧，美国大家拢知影，川普，哦，伊对台湾吼较无了解，哦，伊认为台湾的这个半导体迄种的吼爱杀断美国，所以咧为川普互侵拍着，伊咧社时起来以后吼，台湾的股票、美国股票，尤其是台湾的股票吼，开始就惊，因为就感觉讲，未来伊当选总统，这个对台湾经济、台湾的各种的产业，哦，即马趁钱的各种，哦，可能有影响。哦，我想这是较1-2个月吼，大家拢爱注意这款。第二咧，就是第一期，哦，头拄啊，老师拢讲啊，遮清楚，因为买股票的人吼。主要分2种，一种就是吼，我足好呀，吼，我足钱足济，所以我摕几百万、几千万去买，可能不要紧。这种人吼，伊好呀，所以咧起还是落，吼，伊较袂影响。但是咧，有一寡人吼，可能咧我就是几十万、几百外万吼，趁一个一个月趁几万吼，补充一个。人山钱这种的人啦，所以咧，伊看种人山钱啊，人山钱这种人，这种人哦，一开始借钱去买股票，但是股票开始落的损失着伊借的钱，所以咧，这种人吼，讲实在，较袂心肝吼，较袂定哦，所以假使一个股票吼，较侪这种借钱来买的人吼，哦，拄着这种股市，出状况的时阵吼，较危险。我是头拄仔讲的意思是这种，是所以咧，假使即马台湾的股票吼落到一个程度，差不多借钱去买的人吼，毋是钱拢补啊，就是钱拢了啊，拢已经断啊，已经了无啊，剩着迄种的摕家己的钱吼，藏的迄种无要叮当的人吼，继续留的，迄时阵吼可能就较稳。但是我看今年甲旧年吼，台湾上大问题吼一项尔啦。就安全问题啦，地缘政治就是安全，甲是中国无对台湾继续有啥物大的动作，继续对台湾有啥物武力的威胁，看台湾家己的经济，台湾家己的这个产业的发展吼，我认为吼应该还是袂歹啦，这种各种的方面，像以前咱嘛讨论 AI 啦，这种半导体看起来世界。对这种新的技术、新的科学的需要，也是无改变。老师，我加问一下，是地缘政治乃至到讲，譬如讲乌克兰这战争，较最近讲伊朗搁要拍以色列，这2项敢会直接影响到股市？我个人的经验，当然嘛毋是讲足济啦吼。这种政治上发生战争影响1-2天一定有。大家惊，但是咧，我看这2个国家基本上伊领导人拢是足熬的啦，真正是甲对方发生大战过去看起来可能性无悬，假使是小看的冲突对因来讲足关系所以咧，可能对股市对经济影响一点尔，一时无可能是足大，因为。即马已经甲过去无共啊，两边拢知影对方的实力偌济，美国甲欧洲嘛会懂，所以
我看这点吼，可能会当较乐观，应该不要紧。哦，咱今日敢四位敢若这 Goldman Sachs， 咱咧开会共款的。吼，柯老师，我要请教吼一个问题，讲咱因为美国拍卡枪，所以亚洲、亚细亚这个所在大家拢着感冒。但是我看，中国点点啊尔呢，无什么影响呢。伊是因为伊的股市拢是人为落掉的，还是安怎？伊是拢国家的企业咧处理，所以伊无安怎。还是讲咱应该安尼看待讲，因这国家的这经济、这股票是安怎？因为他拄啊吼，马老师讲到这个美中的这个科技战，还有贸易战哈，即马已经很明显有一寡数据会当支持讲美中两大经济区块的脱钩。吼，我举一个例啦吼，咱较早若准做讲咱讲这个三角贸易。吼，就是讲咱台湾一寡这个物件卖互中国，卖互中国，啊，中国去组装，然后最后卖去美国甲澳洲，吼。但是呢，即马我感觉，我今仔看一个数据，我感觉，这有哪有脱钩的现象？就是，你会记咱迄阵啊，伫咧疫情的时阵，2020年吼，迄阵啊，咱台湾的出口去中国吼，差不多占咱总出口的40%，40几趴，44哦，足悬的吼。那去年2023年剩偌济呢？剩35%呢。今年呢，1到6月，因为咱即马你录影7月还未公布，1到6月剩31%呢，31%。所以但是咱台湾的出口你看无变歹去啊，因为今年你看这出口还袂歹，对无？是卖东南亚，卖去南亚。就是因为这个美国即马对中国的这个出口的这个一寡封锁甲管制，咱一寡物件走遐去。那中国大陆即马伊咧讲，伊这个股票好像敢若无甲美国无博加市场，就是因为这个实体的经济面开始出现这个经济区块脱钩。第二点呢，中国大陆进前6月啊，咱是进前袂歹咱这边受到美国影响，也受到他对咱。这个高雄他讲的用日本的影响，咱这边这个敢若出现2个历史上的大跌点，但是中国大陆进前的股票，所以炸了消散了吧啦。去年甲今年都无好过啊，所以讲当然伊相对低的基期，你即马看伊最近无啥挨着，但是伊的这个不动产啊什么迄个情形，佫是足萎缩、足低迷的伊的这个青年失业率。还是继续很不好。你若讲正经，你若有机会去遐看卖啊，你就知影一寡卖场啊，知影收起来。卖场收起来但是你的股票，你即马甲正经比，当然因为伊相对低点所以讲你这边看，敢若无啥挨着。其实伊正经都无好啊。伊自去年开始，伊的规个股市的表现都无好啊。是，但是他对4位的这个讲法内面有一个点我唔知影，这个问法是对还唔对，还是讲？王老师，你会当先来解说者，因为美国甲中国的经济脱钩，所以伊家己国内伊要取得伊的生产器材也好，这消费品也好，伊会摊悬起。伊这若是摊悬到某一个程度来讲，对伊嘛是不利啊。所以美国人讲开始有想讲，咱唔通伤对抗，差不多就好，还是讲无？这一定爱来个下落去，下到底为止，下到伊倒落去，叫阿爸才会使。主持人问得很好，这是2个观点。是一个观点是说，就是打到适可而止，因为中国大陆现在是全球第2大经济体，所以你把它打崩了，全球一定大感冒。所以一种是说打到适可而止，跟打到日本。失落的30年、20年就好了。那另外一种是已经打到像俄罗斯、苏联解体，这2派观点都有。那现在的看起来，川普是后面嘛，那至少拜登到现在他是慢慢的紧缩，那川普是很一下松一下紧，那拜登的话慢慢紧，而且是往成熟制程后面的地方。就是传统产业也在紧缩，所以我觉得美国是往
要把中国打崩，然后真的完全脱钩的地方走。那另外一个补充一点是，那个中国股市哦，7月份他们把那个融券取消了，就是不能放空了。啊，没使放空的啦。对，所以它的股票不会跌，是因为之前已经很低了，然后再加上现在一大堆管制措施，拍款啦。所以它也过去促销的。对，然后那个融资比、保证金上调到100%嘛，所以它一起就基本上它就不让大家玩股票了。然后另外一个是，它叫企业去买库藏股，把自己的股票买回来，那这样市场上的股票就少了，因为你发出去的自己买回来，人就少啊，所以它的量就变少。所以这基本上伊的股市已经无什么代表性了。会使安尼想嘛？对。但是头早老师你也讲着，讲按你美国的这个，不管是共和党当选还是民主党当选，就代表这路线吼有小可无共款，就是这间接慢慢落去的，这种是硬落去放一个，硬一个放一个，硬一个放一个。但这种物件吼，咱咧看，对咱台湾，咱已经准备好啊吗？还是咱讲不要紧，反正咱看长久的，咱已经甲伊某种托塔邱老师也讲，咱已经中间的无元3到无元已经落到31%，应该是准备甲差不多啊。这另外一个关键点就是说，我们后续关注的点不会是中共，而是美国。为什么？因为过去台湾很早期都有特别3.1，但是我们对美国有大量的贸易顺差。那后来为什么没有特别3.1？因为都搬到大陆去了。可是川普的2018年一打，很多台商搬回台湾，所以我们现在对美的贸易顺差又从10名以外爬到5、6名了。那这样就为什么川普一直叫我们交保护费的原因。所以明年我们看的可能不是北京当局的脸，看一边啊，要看另外一边。因为我们已经连续2、3年都已经是汇率操纵国名单了，所以只是碍于需要台湾去对付中国，所以没有真的制裁台湾。所以川普上来会不会因为贸易顺差？所以咱经济部长咧讲，咱的日子有较歹过，意思唔那是咧讲股市咯，是咧讲可能咧美国的老大哥，可能会做什么动作？我问郭老师，你认为咧？我感觉当然美国的问题，我们要看他的脸色是无问题吼。但是我是讲一个，不管是什么样，美国什么样做总统，在11月选举，全世界国际股市一定是会欢迎。那中国真正因为伊的 PMI 上个月是50但是7月时阵变49.8，代表什么意思 ？PMI 50以上代表经济还是好的，经济嘛是好的。那50以下都是有衰退的疑虑所以。那我们回过头来说，大陆从今年上海 A 股从3700点跌到3000点，其他都没有涨，跌了1整年了。所以这一波股灾跟它没有影响。伊无伤到，伊偏要伤，无伤。像老师讲的拢就是禁止放空伊无多伤国际投资者嘛袂暂时嘛袂去中国遐投资。未来台湾嘛是爱看美国这个论点，我是同意的，我是同意的，对。是。但是呢，我要请教郭老师讲，那么美国的经济若是一旦像你头下所讲的跌落去，咱台湾科最近咱的题材咱 AI 啦咱来看讲伊即阵伊的前10名的市值，迄公司啊前10名公司的市值，哇减10条呢，减10条呢，所以因开始拍加球，那对咱台湾产业的影响。会是间接性的，还是讲无马上就看会到会流片？我的看法是，暂时性、间接性的。AI 半导体这个产业，外资的看法，讲家己研究拢是趋势，嘛是为顶管走。真用，有真用。当然咱了解讲像主持人讲的嘛。有地缘政治影响但是这个产业是无问题
啊，中间这个我震惊啊，什么啊，美国什么人当做总统啊，是安那，迄有影响，但是无影响伊的产业是为顶头，为顶头涨的吼。AI 甲半导体的需求，甲伊的应用面，基本上都还是今麦咱爱看的产业无问题，我这样的看法。是，来，丁老师。我认为吼，即马对台湾来讲，我继续补充就是安全甲政治的因素吼，对经济影响是上大。因为咧，全世界即马有可能发生战争的所在吼，就是几下个嘛，一个就是罗西亚甲乌克兰嘛，但是已经拍足久啊，所以对经济影响已经无遐明显。然后咧就是以色列甲伊朗，当然这战起来吼是足厉害的啦。但是这两个国家吼虽然伊军事足强，但是伫世界的经济可能影响的这个比例无悬。第三就是亚洲啊，亚洲上有可能战争的就是中国拍台湾嘛。咧中国是世界第二个经济体嘛，然后台湾咧直接就影响到咱嘛，这就是咱大的所在啊。而且台湾甲中国战争一定影响日本、韩国嘛。日本、韩国嘛是世界上主要的这个经济的大国嘛，所以即马上可能性的就是台湾甲中国之间发生冲突。而且咧，中国即马逐工吼，只不过是大家较无注意，逐工即马飞行机伊个军舰哦，离去台湾吼。我最近听一个足有身份的人讲吼。伊个军舰接近到咱贵人差不多24海里，24海里什么意思咧？就是假使天气较好吼，会当直接看有咧。用目睭就会当看有呢，嘿，唔免雷达，目睭就会当看有。而且咧，伊即马中国有一种观念，就是吼，伊即马接近到遐尔近吼，伊每一个军舰甲飞行机吼，拢真正内部炸过下了飞弹还是啥物，咱毋是足清楚。假使发射，就是战争啊！这当然可能性，即马来讲无悬，但是咧，伊假使无即种使用的准备，伊嘛无需要逐工走到遐尔近，要创啥？无意思啊！所以咧，这个就代表讲中国伊即马经济无好，吼，头拄啊，这个各位讲的拢是事实，但是咧，伊颠倒有一种观念，尤其是习近平，伊就认为讲咱中国吼。即马经济无好嘛，足久啊，善车人唔惊受怕啦，这是一种观念。穿草鞋唔惊你穿皮鞋。对，而且咧，伊经过去2年的这个疫情吼，伊实际上认为讲，咱中国上歹吼，10几亿人口，家己内部爱食爱用，吼本身爱维持家己经济的运作嘛是有法度啦，毋是无可能讲完全啥物拢无去啦。世界上遐尔一个国家嘛，无可能完全甲咱中国切断，无可能。所以咧，假使战争吼，上大可能性就是咱经济影响一点仔尔。当然一定有影响，伊嘛无遐戆，但是咧，无可能影响到你咯，完全拢了去，嘛袂会。所以咧，即马影响到啥？就是伊即种的动作，逐工安尼。挑衅，逐工安尼遮近吼，是毋是慢慢的影响外资对台湾的未来的信心？吼，这嘛咱嘛袂当认为讲外国永远拢认为台湾的经济拢有希望，所以咧台湾的股票冲过2万，冲过22000，好足紧的嘛。中间无啥物回档的时阵，我看拢无。吼，所以咧足侪人都认为讲啊，台湾稳啊。台湾安全，实际上哦，对伊个外资来讲，伊万外点的时阵，伊就开始入来嘛。伊讲实在嘛有趁啊，伊即摆出去吼，伊即摆都卖，讲实在伊只是趁较少尔。所以咱看，伊算做入台为安呐。对，所以咧，咱看过去1个月，大部分的日子外资拢是卖较济啊。伊卖已经几啊千亿啊，足可怕的。但是咧，对因来讲，用可怕2字吼。对啊，伊是过去已经有趁着啊。亲像台积电，我看外资足济，我了解，当然比起各位是足浅的啦。但是我看足济是以500、600、700就买啊，即摆
900、800，伊卖出去赚800，伊嘛有赚啊。吼，对，对伊来讲吼，伊有即种的本质，讲会当随时离开。然后咧，即种台湾甲中国即马经济吼，加上美国，因为美国吼未来吼是毋是会政策的改变，吼是毋是甲中国有啥物新的即个谈判，吼即个拢足侪就是无确定。所以我感觉这个是对台湾一个变数的变数对。是，我要先请教着过去吼，郭老师，他拄仔张老师也讲哦，哇，这法人吼，尤其外国的外资吼，一直拢卖，一直拢卖。那你互大家一个定清的概念哦，外资卖是真正是等于对咱台湾无信心，还是什么情形？还是对着这地缘政治，如果无啦，因本来就是吼，敢若行灶骹咧啊。好市的时阵，伊就来买；啊，无的时阵，伊去食别位。吼，尤其日币的时阵好，伊就去借日币来买啥物啊，创啥物。到底这外资法人因是安怎来运作？我感觉即马国际的股市不一定是一定在台湾哈，国际资金都在流。都在流动嘛，都在谁啦？然后卖讲，那台湾要确定，已经外资卖掉，台币当天没有贬值。哦，用这来看。哦，那如果台币贬值，代表外资确实是撤出了。那如果台币没有贬值，基本上到资金还在台湾里面。那当然台湾家啊，我讲一个题外话了哈。这较早咱股票做用的哦，震惊啦，还是疫情啦，好咱做用的哦。这一次下跌就是呼应朱麒麟讲的，跟来宾讲的，这个有一个很趣味的点吼，川普不是庆忌，然后升势大涨吗？跟台湾说要说保护费这件事情哦，其实人类拜行也比较还没有被暗杀的那个成功之前，2个礼拜前也有共轨啊，市场无被插伊，动作伊被动算，但是因为伊。暗杀没成功，那也民调拢起来，大家都认为说川普有可能哦，天公囝安怎？对，有可能会动算哦。所以要跟台湾半导体收保护费这代志，开始台湾股票落啊。迄阵时才开始。这个时间点哦。那现在等来就讲，主持人讲问的问题就真好说，即马是台湾股票都会使移呗。还是讲国际资金是安那？我感觉会使看日本啦，因为我嘛是感觉日本的货币政策吼嘛是有影响。那我会看法是安尼。那真正是美国的问题，这届韩国嘛袂落，日本嘛袂落，对不对？咱台湾才会落嘛，对不对？但是这届落是日本、韩国、台湾、美国拢会落，迄就是国际资金伊咧走。较早日本是无利息的，即摆要变有利息。过去20档的时阵哦，真侪投资者，真侪外资的公司要借啥讲？主持人讲的，我借日币，我甲日本银行借钱嘛。啊，借钱我投资有利润的嘛，股市啦、债市啦。借日币来买黄金啦，买美金啦，对，买美金定存拢好，但是即摆。想袂到，日本真正一摆甲起来用哦，对，无利是变有利，当然一定有人有压力，因为迄种财务杠杆的操作嘛，一定有啊，趁股市即马拢起2-3年啊，拢无啦，卖股票像来那个老师讲嘛，安怎卖都蛮趁钱，就是安尼，所以爱了解两个部分，就是第一个日本伊即马要无利是变有利是这个问题。台北市股票有啥物会起？是因为日本央行副总裁讲，暂时不会在不对的时间点，我再继续升息。但是不代表他不升息。有练过经济学的那种专家老松怎样？货币政策不可能今日讲要升，要升，明仔早就讲不来啊。它一定是也有一贯性的延续性的一个部分。日本什么时候要升，不管，它一定还要继续再升，这是重点。所以未来全球的资金，国际资金都会安尼胖，会胖，安尼胖。哎呀，当然，咱这个观众朋友可能先有这个心理准备，哦，弄会胖。有影风水轮流转，但是讲到这吼，王老师，
咱讲到日白吼，人伊要升值，啊，咱中央银行咧，咱长期性吼，即摆咱佫用做观察名单呢。啊，这对台湾经济，咱老实讲吼，比如讲咱国内的物价啦，吼，啊对出口的即个厂商啦，其实拢影响真大，甚至咱国内的即个房地，咱的房价，有可能咱一摆面对遮侪问题咧，用即个中央银行的即个升值来做改变吗？因为真侪人咧讲这项代志。所以说，我们也不应该把中央银行看得太伟大了啊。我们经济学教科书第1条就是说，政策你针对一个问题，只能用一个政策。如果你说我有政策的，有没有刻意来改观？对，不可能嘛。那所以我觉得最主要，刚才回到那边专家说到那个日本的问题，台湾也一样。我觉得2018年是个关键点。那你看过去失落的20年、30年，那为什么？因为钱都跑到大陆去嘛，跟台湾一样嘛，西进大陆嘛。那现在都全部赶回来了嘛，所以日本也不缺钱啊，不缺投资啊，大家都要投资，所以他就把利息升高啦，因为他也要改变的，因为他整个结构改变，所以台湾也一样。商回来之后，股票大涨，因为钱多，房地产也涨，因为然后到处看有什么机会就投资嘛。所以我觉得针对台湾的部分，根本问题呢，我们也在2、3年前就已经接应政府啦。当然会有压力，就是你要解决现代问题，就是加薪，全民加薪。为什么？房子不是拿来打的，因为你打的话，可能会有后面的所有的后续的效应的。对，骨牌效应。所以你只要让加薪，让赚的钱的幅度高过房价，那就平衡就没有问题嘛。那你的物价也会，你只要薪水高过物价也就没问题啊。那年轻人就不会。老师，你讲的真简单，但都一头家要开始做武装革命。那你的成本提高了，那你对美的贸易顺差也会下降啊。可当然对企业来讲就苦哈哈。你看这颗药也是真好食，但是想要头家，想要个担讲好，我餐豆干啊7、5角了落去，我的好结果。可是你要想长期哦，我们现在的薪水大概是跟20年前一样的，可是我们物价涨多少倍啊？所以我们现在说要调薪，也不是很霸道的说法，或者很任性的说法。我们过去物价至少也翻50%了。你在想，小时候一碗欧米少多少？哎呀，可是我们薪水有涨嘛，所以稍微加一点2-3%每年这样加，我觉得也是一种补回过去的盘整。所以咱的经济部长唔那是应该甲咱讲。台湾要注意吼，可能日子较歹过，应该要对这个大头家来话话讲，来，咱斗阵来加薪水。曲老师，你认为咧？咱即马这个经济部长是较早企业家啊，对无？所以伊的思想可能原来是较企业界的款思想啦。啊，你若无讲企业若有获利，当然是大家加薪水好啦。啊，但是啊，譬如讲咱进前迄个公务人员调薪，那公务人员调薪讲希望起到一个示范作用。我一直在想这个问题，为什么你公务员调薪，我企业我如果没有赚钱，我要跟你调薪干什么？对，因为我也不是说，你公务员调薪，然后我的一些员工买来科格课，来这公务人员就离开我的企业。私人企业不是跟公务员在竞争那个，所以我总是就要回到一个原点，就是说你这样呼吁有用吗？我如果企业我没有获利啊。对吧？我无赚钱，我的卖贵啊，我要安那，比如讲像机械业的好啊，机械业对去年摆到今嘛，我是要安那给你加薪嘛，对不？那其他的像高科技产业，你免花，我就主动给你高薪啊，对不？像半导体啊、台积电啊，对吧？因为我的因为 AI 嘛，AI 的需求，我的整个的营运也不错啊，所以我给国外员工加薪啊，所以说我还是觉得是，当然是我同意。那个王老师讲的，我完全同意哈。但是你要回到市场机制啊，我今我无赚钱，我要给你加薪，对吧？你给我呼吁，我就给你加薪，我那个企业我拢免经营。敢有一种这经济理论还是经济实务，就讲好，咱5个预备起，大家拢去，大家拢去了，大家拢去消费，讲去消费了，经济就胖起来。敢有讲加济，敢有这种诶？老师，你认为？
那这我唔知，我唔捌看过啦。黄老师，你认为？这个消费券不能重发啦，那个因为你等于是货币超发嘛，对啊，你发了之后你又没有什么固定的收益。可是倒是有一个我们那时候有在想要建议，就是说企业加薪，那政府把他的企业所得税减免嘛。哦，啊配套啊。对啊，就是政府负担一部分，企业负担一部分。贵部长有听到无？哦，贵部长爱想较较去，你加薪啊，你营业税吼，小可降一下。我因为若大企业降1%，伊就降了真济啊。你听好摕来加薪就真足啊啦。对啊。吼，但是说来吼，柯老师，你来看吼，咱台湾的股市在这几天，其实我看，譬如讲柯老师嘛有入去的啊，吼，啊无得甲张老师嘛最近嘛有入去啊。吼啊！但是咱唔通啊，戆戆入去诶，敢若门拍开就跳入去安尼。你有啥物小可美感诶物件？咱毋是要讲个别诶即个股市吼股票安怎？你有啥物提醒？哎呀，我提醒是因为讲，咱讲半导体它 AI 这个部分，其实个股吼起真多啊，我认为是高风险。今嘛未来，大家注意一点哦，就是讲台积电有下面落啊跌停板，因为大家他是很看好它，不可以有一点点不好，所以辉达那个Blackwell 它就有一个延迟的一个晶片的问题，影响到台积电，好像延迟会出货，会影响到它的营收。但是我认为，我认为是无什么影响，但是股票的反应就足恐怖的。台积电跌停板吼，所以今嘛这种的所有的 AI 半导体这个股票的筹码，我感觉有较乱啦，所以不要碰哦，先卖咯。但是基本面好的，然后最好是有内需概念股，内需的。咱台湾有类似的概念股，他们就是譬如讲食的啦，啉的啦，食的啉的啊，大的啦，大的，房地产嘛。今嘛嘛是还是很热销嘛，房地产的股票嘛，冠凶的股票嘛，或是老师你个讲一个美讲个冠凶哦，冠凶，安怎讲？冠凶都是尽管公司都没动，只会被合并而已。啊，股市一万点，两万点，两万四千点，然后两万点，冠凶嘛赚了800，所以冠凶的股票我感觉是伊第一个安全，伊袂倒，第二个都是。伊嘛有趁钱，而且咱睇新闻大讲，伊即马开放有冠商会当进过来借贷咧。系啊，对啊。所以营业的范围可能更较宽。对，伊的收入会愈来愈多。所以我感觉这种的，即马投资的机会，我感觉是讲先看内需这个问题较稳定，较稳啦。啊，但是我嘛是讲讲，这种的股票伊我都一人看到起，步价真厉害，但是会安全。啊，若要较冲的，当然是要上。迄就你家己自我承诺啊。对。啊，但是咱公共电视咧讲本体面啊，讲基本面啊呢。较保守，咱豆豆谈就好啊，咱免食紧弄破碗，豆豆谈就好啊。张老师，我个人认为吼，台湾除非和中国统去啦。无经济长久看起来一定是起来，一定是乐观但只不过乐观是规个整体，但是伫即个大社会内部还是有一部分的人可能面对经济的发展会较弱这是要注意。即多一种人我感觉较弱，第一种就是借钱去买股票的人即种风险优先就是冲击到即种人。当然啦。借钱去买股票起的时阵赚较济啦。你借钱会当赚大本，借本会当赚大钱，但是咧落的时阵你就害。第二咧，我感觉就是本身的这种的工课还是技术无法度配合未来发展的人。这种我感觉这个当然这不是一个简单的问题咱不是这个第一时间会当讲清楚。第三，我感觉未来的发展经济上会弱势的人是啥物？身体较无健康的人，因为咧台湾的未来
长照、医疗这个吼成本一定是愈来愈悬，吼，这是任何的社会拢共款，而且咧未来这社会会当做这种的少年人吼，嘛是愈来愈少，这是一个现实，吼，都每一个国家差不多拢有这种问题，所以咧，假使一个人吼，伊借钱去买股票，然后咧伊个工课吼是这种较弱的技术，啊是这种甲即马产业吼较无配合，然后咧身体无足健康的，安尼这种可能伫未来台湾的社会吼经济发展吼，伊可能享受会较少，吼风险较悬。假使这种人假是比例侪，安尼当然对咱规个社会经济影响就会大。啊，这一两工、一两礼拜，这个股票起啊落，我感觉这个是毋是足大的问题啊，因为股票啊，即马我看虽然这顶礼拜哦，这个跌幅哦，落个这个比例是历史上嘛是足悬，但是我看迄天的成交量嘛足大，嘛是足侪人跳入去啊，所以我想真正是台湾的经济是规个这个体制啊，甲外来的安全的问题。是，上后尾还佫5分钟哦，那请两位吼，柯老师，你会当甲咱讲，有真侪人有一个，无应该讲是迷思啦吼，就是讲啊，景气就是有一个循环啦，所以呢，已经来到这个坎站咯，就已经会落去啦，啊，所以大家要有心理准备啦，敢通安尼想，还是讲？对，就是要安尼想，所以咱有所因应。但是我来看，咱台湾本体总体来讲，四位拢讲是看好啊，看长的啊。啊，其实咱就好好做，安尼就好啊。那需要讲，对哦，咱就日子就歹啊，咱啊较守的安全。到底是要安怎来破败这个想法？我唔敢讲，讲人要安怎投资股票啦吼。以我家己做例吼。我就是算讲，我较早伫咧台经院吼，我嘛东海大学的经济系教授啦，所以学者本来就是较保守啦吼。我就是感觉讲，我的日子，人讲美国讲 comfortable， 舒服就好啊。所以我投资的目的，我是要打造被动收入，为我未来退休了后做准备。那我的目标嘛定作低。我只要打败通膨就好啊！我的目标就是打败通膨。所以讲，我的话吼，譬如讲，我就是最简单，因为我嘛平常爱工课，爱做事嘛，爱工作嘛，所以我就是很简单，我看到红灯，国发会红灯，我就处理掉一些了。所以讲像这边这两次的这个足大的这个历史最大跌点第一次大跌点，然后第二次压过去，对我没影响。然后第二次大跌点，我为什么入去买一张？我喜欢试看卖。好，所以说，因为我这个心态，所以讲，其实这2次我也不是说去融资买股票，所以对我来讲其实还好。我是感觉讲，我嘛无去借钱来买嘛，当然，迄天第2天的大跌点，我入去买一张，我无唔知啦。咱这爱加起来无？今嘛会知，今嘛知但是试看卖嘛，就是说我要看。我最主要我投资股票，我嘛是因为你若有入去投资，你甲知影讲，其实这个整个发电线你讲外口都是这样子啊，纸上谈兵了哈。那这样在分析经济，可能也不是很有说服力的。尴尬。王老师你安怎看？美国的这经济循环已经来到谷底，爱安怎都安怎呢？景气循环那个在理论上面当然有，就叫做明斯基陷阱，然后就套回我们这节目讨论就是说，股票为什么会涨？就是预期说有新的科技嘛，就 AI 嘛，像 AI 或者早期的 Internet 网络，所以就可是技术如果没到，那就会崩了。而且你太快的涨，没有那个量支撑，总是会下跌的时候，所以资产价格会有个泡沫嘛，往上走会泡沫嘛，然后爆掉就崩下来嘛。再往上走，所以会有这样的预期，我觉得是大家买股票都知道，可是大家又不想当那个最后的老鼠。唔通做上后尾迄只鸟鼠去夹去就对了。对。郭老师，这上后尾这股市你互咱除了18000点咱会记的以外，
啊，还有啥物提醒的？熊话说，真正讲，要避免融资使用率高的股票，这第一点哈。因为今嘛就是我干嘛还没有清理干净哈，各位咯。那清理干净下来之后呢，较积极的投资朋友，你来看细制裁，细制裁的股票，是网通的股票，是封测的股票，我感觉这三个族群，还有机器人概念股这个族群，在机器人概念股在8月20几号，台湾有一场展览，基本上还是有题材在跑的。比较积极的想要冒风险的投资人，可以往这边去看。如果比较保守的银行股、证券股，我觉得都还是可以。